你好，我是邵英。这一节呢，我来讲讲秋季以及秋冬季节转换的时候，孩子总会有一两声咳嗽，怎么办？这就是秋令肺燥了。经常呢，在我的临床上都会有家长抱怨，一到呢秋天或者是一到秋冬季节的时候呢，孩子呢总会有几声咳嗽，或者呢孩子的咳嗽呢总是会突然的加重，或者呢每年秋天的时候或者秋冬季节的时候，孩子必咳嗽。那么这是怎么回事呢？怎么办呢？这节课我就来讲讲这方面的内容。一般到了秋天呢，不仅是孩子容易咳嗽，其实成人或者是很多老年人也很容易出现咳嗽，或者是咳嗽加重的情况。那么这个呢，主要就是燥邪犯肺了。秋天呢是比较干燥的，而肺呢为焦脏，又特别呢就是怕这个燥邪，所以呢一到了秋天呢，这个肺脏呢就会怎么样呢？就会受到一定的影响，就会表现出来咳嗽。那么如果你的孩子呢，在秋天或者是秋冬季节的时候呢，以干咳为主，而且呢，同时呢，可能还会出现口干、咽干，或者是鼻子干、鼻子痒或咽痒等等这种情况呢，那么就是燥邪犯肺的表现呢。针对这种燥邪犯肺呢，广东人是做的比较好的，因为广东人呢，一到了秋天，全家人都会煲一些滋阴润肺的汤水来喝。那么很多家长呢，会给自己的孩子煲一点这个川贝雪梨汤啊，或者是呢沙参玉竹瘦肉汤呢等等。他们呢也常常会给孩子吃一些润肺的水果，比如说雪梨啊、枇杷啊等等。那么这些做法呢都是非常非常正确的。可是呢，有一些家长呢，对于自己孩子呢，在秋天的这种秋燥的咳嗽呢，是过于紧张的，或者说呢，根本不知道是秋燥引起的咳嗽。那么一听到自己的孩子咳嗽了，那么就非常的着急啊，就会说：“哎呀，你怎么又咳嗽了？哎呀，你会不会又是肺炎？”那么呢，更有甚者，有一些家长呢，就会给孩子呢胡乱的吃药。他们一听孩子咳嗽，就会马上呢把上一次孩子咳嗽的止咳的药物没吃完的拿来给孩子吃，或者是呢这个家人的其他家里的就是家里的其他人的这个曾经咳嗽的药物没吃完的拿给孩子吃，这个呢是非常非常错误的。因为呢，咳嗽呢，它有寒热虚实之分，这还是最简单的一些分法，还要看有痰无痰等等。那么呢，如果你胡乱的给孩子不辩证的话，胡乱的给孩子吃这些止咳的药物呢，不仅呢治不好，而且呢还可能导致他的一些功能的紊乱。另外呢，还同时给孩子带来了药物的一些毒副作用，是非常错误的。而且呢，还可能出现呢一些误治，从而呢出现一发不可收拾的一些情况。那么在这里呢，我想呢，有些家长可能听了以后呢，会觉得自己呢可能确实是做的不对。那么就记住，当孩子出现咳嗽的时候，一定要先找准他咳嗽的原因，然后再针对性的进行治疗或者是进行干预。那么呢，对于秋燥的咳嗽呢，我给大家举一个简单的例子。这些例子呢，在我的临床上呢，在秋天呢就非常非常的典型的。那么在那一年的秋天，也就是国庆之后呢，有一个小女孩8岁，她来了。那么她当时呢咳嗽是非常重的，在我的面前在候诊的时候就一直咳个不停，而且呢是明显的干咳。那么这个孩子呢，他有一个很好听的名字叫朝霞。那么他的脾气呢，也就像出生的太阳一样，非常的大。他的脾气很大。好，那么呢，这个孩子呢，他由于脾气大，所以呢，他怎么样呢？他的这个吃饭也不好，大便也不好，很干结，是明显的一个肝火旺的一个孩子。那么这个孩子呢，在我看诊的时候呢，他跟他妈妈呢，当时呢也出现了一次呢吵闹。就是他对他妈妈呢非常的不礼貌就发脾气。那么当时发脾气的时候眼睛非常红，红得很异常。那我对这个孩子的判断呢，就是一个是燥邪犯肺，再加上有肝火旺，就是中医叫做木火行经。木火行经，这个行呢就是刑法的刑，就是说木火肝火太旺了就像是给这个肺经呢加上了刑法一样，所以这个肺呢就会表现出来很不正常的一些表现。因为肺经呢就是受了这个木火的刑嘛，所以呢它就表现很不正常。
那么当时呢，家长非常着急的来找我看诊，说要不要抽血啊？要不要照片呢？当时我就说这些呢暂时都不需要，这个孩子是明显的一个丘燥，再加上肝火旺。那么呢，我当时呢给了这个孩子呢4个治疗的方案同时进行。一个我跟他说，一个呢我给你呢吃中药，给你平肝清肝火。第二个呢就是针刺一下你的太冲穴，给你清肝火。第三就是推拿，给你润肺止咳。第4个就是回去让妈妈自己给他煲一些滋阴润肺的一些这个药食同源的一些食疗来给孩子喝。那么这个孩子呢依从性非常强，因为他呢非常信任我。这个孩子呢他是1年前曾经找我看诊的，也看过多次了，这1年来。那么孩子呢在1年前呢经常是因为咽喉的红肿疼痛去医院看诊。当时呢他的这个咽喉呢每次一发作的时候，就是咽喉疼痛一发作都会持续3到5天，痛苦不堪。那么后来他来找到我的时候呢，我就告诉他，我说我给你这个2个手指拇指放一下血那么每一边呢放个几十滴，那么你的咽喉很快就会好的。那么这个孩子呢当时呢也不接受，但是呢他自己呢又觉得咽喉太疼了，最后还是接受了我给他做的手指的放血，也就是2个拇指的双少商的一个放血。当时呢放完血以后，孩子马上他的咽喉疼痛就减轻了一大半，到了下午就根本就不疼了。所以呢他对我非常的信任，所以他就接受了我给他针刺这个太冲穴，轻轻的把针刺下去以后做一点轻微的刺激，再马上就拔针。那么拔完以后，这个孩子呢他马上他就觉得整个人呢脾气没那么躁了，他觉得神清气爽了，这是他自己说的话。那么再通过推拿，我给他用的推拿呢因为他是这样的，这个孩子呢已经8岁了，所以呢他手上的穴位呢并不是特别的敏感了，所以我就只做了一个肺经，平推肺经，用了800到1000下，然后主要是他背部的肺腧穴和这个分推肩胛骨做了500到800下，另外呢就重点做了滋阴润肺的一些穴位按揉了这个三阴交和涌泉，给他滋阴润肺。好，那么这个孩子呢我一共做了2次治疗，他的就基本上他的问题呢就解决了，整个秋天也是平稳过渡。那么可能你还会问我给他开了什么中药，我给他开的中药里面呢基本上没有止咳的，而是什么呢？就是给他平肝养肝的。那么熟悉我课程的一些家长应该都知道或者你应该也知道，就是我们平肝养肝的就是3味药，就是白芍、枸杞和菊花。我给这个孩子呢用量呢当然都是白芍是用了15克，枸杞10克，菊花呢我用的比较多，因为他的肝火比较，我也用了10克左右。那么这个孩子呢后来呢就是整个秋天呢就是平稳过渡，脾气也没那么大了，咳嗽呢也基本上是没有的了。好，那么如果是一个6岁以下的孩子，我们呢是不需要针刺太冲穴的，按揉太冲穴就可以了如果说孩子呢并没有像我刚才举的那个例子，那个朝霞小妹妹小姑娘她的这个肝火那么旺的话，只是一个秋燥犯肺引起的咳嗽呢，那么我们就用2个方法，一个是润肺的一个食疗方，可以用什么呢？可以给孩子吃一点银耳，就是白木耳润肺。好，还有呢，第2个就是可以吃一点川贝炖雪梨，比如说川贝末3克和1个雪梨一起炖给孩子喝。另外呢，还可以用沙参、玉竹各5到8克，或者说大一点的孩子，比如说6岁的，用到10克都没问题。沙参玉竹煲瘦肉给孩子喝，天天喝也可以，或者隔日1次也可以，或者呢以上3个食疗方交替用也可以的。那这是第1步，第2个呢就是推拿的方法了，是很不错的。如果这个孩子呢，他到了秋天是轻微的咳2声，一般呢咳2-3声，一天呢只咳1-2次，那么呢我们就直接润肺就可以了。推拿的方法呢就是揉2马，按揉三阴交和按揉涌泉。
那么各100到200次，或者说揉2码100到300次，1岁的孩子100次，3岁的孩子300次左右。按揉三阴交和涌泉呢，就不管多大的孩子都是1到2分钟，或者2到3分钟都可以。揉上马穴，上马在小朋友的手背上面，它的定位是在第4、第5掌骨之间。具体的取穴的方法是，看到小朋友的第4、第5的掌指关节的头，然后中间的凹陷往后推大概一点点的地方进行一个按揉，可以用拇指的偏锋，这个偏锋的地方进行按揉，可以顺时针也可以逆时针。一般1岁左右的孩子100下，3岁左右的孩子300下。按揉三阴交，三阴交呢在小朋友的下肢的内侧，它的定位呢是这样的：小朋友下肢内侧看到这个内踝，内踝尖上3寸，它的4个手指的宽度，来比一下，宝宝来，4个手指的宽度，好，刚好在这个地方，来拿开，这个地方在，然后胫骨的旁边，我们按揉的时候呢，就可以把宝宝的腿这样放平，很自然的放平以后，然后用拇指进行按揉，力量呢稍重，带动皮下组织，顺时针、逆时针都可以。按揉涌泉穴，涌泉穴在小朋友的脚底，它的定位呢是脚跟到掌指关节的中间，取上2/3的地方，这个地方用拇指按揉就可以了，顺时针、逆时针都可以。一般按揉1到2分钟，不管多大的孩子都可以按揉1到2分钟。另外呢，涌泉穴我们还可以做擦法，也就是整个脚掌做一个直擦，这样直擦可以放一点油或者是爽身粉在上面，做一个来回的上下来回的直擦。直擦呢，一般就是30秒到1分钟透热就可以了。如果说呢，到了秋天，孩子的咳嗽比较重，一咳就是10几声，而且呢，一天呢多次咳嗽，甚至晚上也干咳不停的话，那么我们就要先漱肺止咳。操作呢就是按揉天突10到20次，漱肺呢大概是这个30秒钟左右，再做清肺平肝100到300次。这是一个漱肺止咳了。第二步就是滋阴润燥，可以操作揉2码100到300次，按揉三阴交2到3分钟，揉涌泉2到3分钟。那么如果孩子是有痰的话呢，我们下一节课再专门讲有痰的情况。揉天突，天突在小朋友的颈部2锁骨中点的凹陷就是天突穴，我们用中指按下去按揉就可以了，但是要注意不要往里插得太深，会引起小朋友的不适，直接轻轻地放在上面进行打圈就可以了，顺时针、逆时针都可以。上漱肺，漱肺是我们把2只手放在小朋友的前胸和后背，一个手掌放在前胸，一个手掌放在后背，然后呢做一个相对的搓揉的运动，可以搓揉30秒钟。向上漱肺呢，就是搓揉30秒以后，然后用2个手的小鱼际分别从膈肌绷住膈肌，从前和后绷住膈肌向上拖，这就是向上漱肺。平肝经就是平推肝经，肝经的定位在小朋友的手掌上，食指末节的螺纹面。平推肝经呢，就是来回的直推，可以先用左手像这样固定住小朋友的手，把肝经这个穴位呢露出来，然后我们用拇指在上面来回的直推就可以了。揉上马穴，上马在小朋友的手背上面，它的定位是在第4、第5掌骨之间。具体的取穴的方法是，看到小朋友的第4、第5的掌指关节的头，然后中间的凹陷往后推大概一点点的地方进行一个按揉，可以用拇指的偏锋，这个偏锋的地方进行按揉，可以顺时针也可以逆时针。一般1岁左右的孩子100下，3岁左右的孩子300下。
按揉三阴交。三阴交呢，在小朋友的下肢的内侧，它的定位呢是这样的：小朋友下肢内侧看到这个内踝，内踝尖上3寸，它的4个手指的宽度，来比一下，宝宝，来4个手指的宽度，好，刚好在这个地方，来拿开这个地方在，然后胫骨的旁边，我们按揉的时候呢，就可以把宝宝的腿这样放平，很自然的放平以后，然后用拇指进行按揉。力量呢稍重，带动皮下组织，顺时针、逆时针都可以。按揉涌泉穴，涌泉穴在小朋友的脚底，它的定位呢是脚跟到掌指关节的中间，取上2/3的地方，这个地方用拇指按揉就可以了，顺时针、逆时针都可以。一般按揉1到2分钟，不管多大的孩子都可以按揉1到2分钟。另外呢，涌泉穴我们还可以做擦法，也就是整个脚掌做一个直擦，这样直擦可以放一点油或者是爽身粉在上面，做一个来回的上下来回的直擦。直擦呢，一般就是30秒到1分钟透热就可以了。好了，那么今天呢，就做一下总结。避免或者是治疗孩子秋燥的一个咳嗽，我们推拿的方法呢是这样的：如果说咳嗽不是特别明显的，那么就只是润肺就可以了，用2马三阴交和涌泉。如果说咳嗽比较明显，稍微重一些，我们就可以用先漱肺止咳再滋阴的方法。先漱肺止咳就是揉天突10到20次。再加清肺平肝100到200次，再按揉2马穴100到300次，再按揉三阴交2到3分钟，再按揉涌泉2到3分钟。最后我给你一个快速记忆的口诀：漱肺止咳揉天突，再加清肺与平肝，按揉2马三阴交，按揉涌泉来滋阴。好了，下一节我要讲的是孩子咳嗽有痰如何应对最有效。谢谢你的收看，我是邵英，欢迎关注邵英小儿推拿。